比赛场上除了选手表现值得关注，场下还有许多工作人员一同努力，让整个赛事顺利举行。选手服务组要负责带领选手接受访问，所以媒体想要找哪些选手都是由他们协调的。陈杰要来开记者会，400人的记者会，然后那时候一路上就是有一堆粉丝想要跟他合照，那时候就是我们要像有点像是维安人员那样，就是直接说全部都不可以合照。来自各国的选手沟通上也需要口译人员的协助，采访时面对不同国家媒体就相当考验口译人员的临场反应。来之后发现最难的部分其实是你必须要认得出选手的名字，以及就是选手过去有参与过一些国际赛事，然后他们的名称是什么，就有正式的名称，然后可能需要去做一些功课去记一下，不然就是他们提到的时候可能就会讲不出来。田径的仲裁录影组是台湾田径赛事第一次成立的组织，主要是提供比赛影像画面，让选手跟裁判在比赛判读有个参考依据。抗议可能比如说失败，他们就会很情绪，可能会哭什么的。对，那有些选手他们看完之后，他们就很平静说，哦，对，是他们错了。对，因为那有些，但是有些选手他们是看完明明是他们错，他们还是说没有错，没有错，他们还要在啊，那我们是跟他说啊，你就是可以缴钱，可以在网上申诉，对，这样子。但是有的是说一说还是没有，因为他们知道他们就真的错了，对。维持赛事运作是工作人员的使命，因为他们的付出也让选手能够发挥实力，让观众看到一场又一场精彩的赛事。Yeah, that's it.